上会火就会火，会火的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演员谭健次，我是演员卢玉晓，欢迎欢迎。那今天正好这个探班的节点是我们合不同舟渡即将杀青的前2天，提前祝贺2位和所有主创们杀青快乐！谢谢谢谢。那如果杀青可以带走一个合不同舟渡的纪念品，你们最想带走什么？为什么？面具吧，谢雪山的面具。谢雪山他的人生就是戴着面具而活的嘛，所以我觉得那面具还是比较有它的代表性的。我应该是那个袖剑吧，他之前送我的人生中的第一个武器。我人之前说过是镯子，哎呦，气得我好久了。因为你这个问题我问过他以前，他没想起来那个袖剑，他说我就这个镯子，镯子张友奎送他的。我的意思是这镯子是真镯子。然后我一想，哎，好像谢雪山没送过他什么东西。后来想，不对呀，我送过你袖剑呢，一点都想不起来了。开玩笑。那2位这次是第一次合作嘛？在此之前你们有认识过吗？没有。但是他说他见过我。我见过，但是他应该对我没有印象。而且很有意思的是，他说他见过我，说在哪见的？他说就是我们今天拍摄的地方，就是在普悦。但是我一点印象都没有。我们互相打了个招呼，就只是点了个头。我甚至不记得我去过普悦。之前对于彼此的互联网印象或者是作品的印象是什么？觉得他那个抖音非常的先锋，非常潮引洋气啊！看到过他很多影视的片段。最认可的是震耳欲聋。作为一个观众，其次就是跟着家里人，包括工作人员一起看过《长相思》啊，还有《猎罪图鉴》。通过这几个月的相处，你觉得对方跟你印象中最反差的地方在哪里？我之前对于小小的印象应该是属于那种憨憨的小女孩，比较阳光开朗。遇到她之后，发现她其实骨子里是有叛逆的，有很多奇思妙想，一个非常好优秀的女孩。而且她对于这个角色，对于剧本也是非常认真的，这点还蛮让我惊喜的。那小小对于谭老师的印象呢？对他的印象是越来越全面，会跟他接触之后，他对戏的认真，或者说他的一些天赋，一并加上他的努力，就是会越来越全面，觉得他很厉害，就真的会用厉害2个字来形容一个人。嗨。那合作初期嘛，导演为了2位的默契度，有一些那种破冰技巧之类的吗？好像没有哎，因为我们是先线上为主，然后才线下，特别像网友见面，见到了之后，然后应该是剧组准备了一次晚饭，我们就加深了彼此印象，知道他英语很好，这是我非常羡慕的，知道他养了2条狗。那有通过狗狗这个话题，然后迅速的拉近了2位之间的距离吗？有一些吧，他是一个超级的动物友好者，好多动物见到他都会喜欢他。像哪怕是虫子，但是我是属于那种动物见到我会害怕的那种，比较像对，比较像教官。那巴豆比较怕我，戴秋也很怕我，因为他是巴豆，他会这样。那刚刚说巴豆其实很怕谭老师嘛，他们跟巴豆的关系怎么样？一般啊，一般，是王不见王。哎，是球先上的，对着巴豆发起了一些攻势，巴豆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就已经被抱走了。因为那个小球他不太喜欢跟狗玩，比较闭塞。谭小呆呢又只喜欢跟纯白的狗玩，但巴豆又不是纯白，巴豆还带点黄，不符合他们交友条件。但是我有给巴豆啊他们准备一些玩具啊，我特别想要驯服巴豆，好像只有我能征服得了。就看到他就跑，看到他就跑。那小友知道谭老师其实是一个隐藏的表情包大户吗？我都不知道。谭老师有一个表情包非常的好用，我们可以来看一下。哎呀，就是这个，我也给他用过。我都不知道这是我呀，哇塞！因为这太多年前了。这比那个地铁老人还好用，我感觉。地铁老人是这样，他是这样。哎，那你觉得刚刚你看到这个表情包之后，你觉得在什么样的场所之下非常适用？很多，比如说我看到一些小拍的看不懂的那些抽象的时候，我就可以。刚刚还原的很好哎，小还原一下。这下可以一起用了。开机到现在嘛，然后观众对这部剧的期待值其实非常之高，是吗？有非常多的高光入扣。好怕大家期待值有点太高了，害怕。大家就是要放平心态。相信故事，对，来看，到时候来看。其实让我感到最震撼是那个车裂的剧情被还原了。我想知道，就是这种戏剧张力非常大的戏，对于谭老师来说是有压力的吗？我其实压力的点不在于说怎么表演吧，但是当时我就一直在纠结一个问题，觉得谢雪山在临行前他少了一个行为，我们想了很多，最后才想起来，男一送给过谢雪山一幅画，那幅画上面画了一个王八，他们写的长命百岁，所以我就觉得最后他在临行前就拿着那幅长命百岁看了一眼。其实在拍那场戏的时候反倒是很平静的，我不想去让自己设定好一个心态去面临那一场戏，我就想躺在那以后
静静的去感受到什么我就演什么。我其实还看到一个路透视频，谭老师的一场打戏，我这真是第一次知道，就原来他这种场面比较宏大的打戏的时候，是旁边放音箱吗？对，放音乐。那个是我的癖好，因为像拍这种戏，我要调动自己的神经，就让它彻底的兴奋起来，身体没有达到一个热血的状态，在拍那场戏，我觉得是出不来那个效果。哎，刚好现场有音箱。我就放一些重金属，调动自己的血液，可以打起来的时候猛一点。而且他还有专属的，就是给谢雪山的歌单。真的吗？摘梅花那场戏，他放的是什么 Thousand Years， 正好是我很喜欢的一首歌，可能跟副导演说了要放，所以我在当时突然被举起来的时候，现场就放了音乐戏，我就对，就想给他个惊喜，像那种 Disney。两位可不可以给合不同舟渡的观众来一些谢雪山和男一的看剧指南，或者是有没有什么想要给他们留言的？我觉得，就因为大家很多的讨论关于就是这是个 BE 还是 HE， 我曾经也是这样的一个人，就是我曾经也会想说，如果是 BE 的话，我得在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场合我去看它，就是我得准备好这个心情去看它。但是我也经历了这部剧之后，反而对这个东西到底是什么看淡了，就是人活在某个瞬间，所以它的结局它是可以是任何样子其中，所以。多的不说了啊，我没说多所以我们也有精心设计啊。不会是那种看似是 BE 实则是 HE 来演那种记忆闪回之类的那种，不是吧？浅了。那你们最喜欢和印象最深刻的是哪一段剧情？为什么？太多了。但是我可能对我来说最爱的一场就是我用铜镜照光的那一场，我对角色的就是爱意，在那一刻我觉得非常具象化了。这个戏里面，男一多次的带给谢雪山光亮，这个光亮我们是用最写实的方式，就是一束光在我身上，因为他是个行走在黑暗中的人，让他在黑暗中有光亮、有希望，他是一点点在把谢雪山这么一个冰冷的外壳给融化掉了。谢雪山这块有没有什么？很多，我觉得有那场最后的告别。也是让我印象非常深刻，就是在男一的视角里，他不知道是个告别。对于谢雪山来说，他就是最后一面。所以那天我在拍我们在船上拜堂的那场戏的时候，随口说了一句：“哎呀，这是我成为谢雪山的倒数第10天。”哇，就哭了。好苦啊，你们俩。不苦，大家看剧的时候应该也不会很苦，我们有很多不苦的，也很甜蜜的，然后也有很多有意思的戏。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丰满的剧作了。其实两位的古装扮相都非常有标识性嘛，然后很好奇，你们古人收工或者杀青之后转为现代人的时候会很自如吗？我觉得进了这个组之后，我转为现代人的机会不多，因为我每天开工，我感觉我一睁眼我就扮上了，一收工我就睡觉了。那我有看到两位古人其实在片场骑了3轮车嘛，这个是什么横店的必备生存技能吗？是，它是因为路况的问题，汽车上不去，它只能通过3轮，你才能快速的到达片场。他是车技好，我是纯影大的。那其实谭老师这次是时隔2年回横店拍戏，还记得那个盛况，有做好准备吗？没有，是我见过最大的。对，哇，好厉害，吓到我了，我以为开演唱会呢，怎么成这样了就？然后我还看到一个我很多年前来横店拍戏的过生日那种，就一个人。哎，我看到那个我还觉得挺有意思的。合不同舟渡，大家的剧组氛围其实非常好嘛，大家私底下会分享一些美食，会一起健身之类的吗？哪有谁健身啊？完全没吃人家笑了，都笑出来了。健什么身啊？基本上就在这儿，没有什么地方可去的。你们完全就是没有任何，就是比如说今天拍戏，如果早收工2个小时，没有早收工，你知道你已经习惯成什么样？突然可能有一天早收工的时候，懵了，什么？我该干什么？怎么收工了？怎么办？其实戏里他打戏，然后我男一天天在跑，其实运动量都挺大的，吃的也少，动的也多。如果再健身，可能就承受不住了。那咱们拍剧应该不是按照那种故事发展的时间线拍的吧？那你们不会中间突然稍微胖一些，然后又瘦一些？会有一点点。这个戏是我最大努力在控制的一个角色吧，因为我曾经看过自己这种，让我非常苦恼，所以我不想再出现了。如果用合不同舟渡剧组有什么比赛的话，谁肯定是第1名这样的一个句式来造句的话，你们会想到什么样的？他应该是动物友好第1名。演戏牛正，牛正那个正。现场开朗第1，不管男一还是小本人，我觉得他都很像一个在现场照亮别人的灯，很温暖。很阳光、天真、无邪的样子，有时候你会看到他，会觉得这真是个好人啊！那我也有这种感受，就是哇，这人真好啊！就是他怎么能这么好？就是这种有那么一个瞬间，照顾大家的时候，我俩都属于会先照顾，看到对方感受上。最后2位主创可以各自说一句，向我们观众朋友们推荐一下《合不同舟渡》这部剧，安利一下这部剧。好，你来吧。你先说。
我先说。其实我觉得《河湖同舟渡》是我时隔了很多年再回来拍古装。我觉得从创作上，我是希望自己能够超越过去的自己，所以我自己也带着一定的野心去诠释这个角色，然后也非常的喜欢和珍惜这一次和这个故事和这个人物相遇。那我更希望这个故事跟观众们见面的时候，能够让观众感受到我们的真心，然后也感受到我们带给大家的温度。是完全作为男一这几个月，我可能就是很难去倒数，就是离开他的日子，因为我不知道怎么就是跟他一些割舍。我从男一身上成长的就是学习到很多，他不是一个非常简单的能言简意赅的一个感情，它就是夹杂着很多的人物关系，但每个人都非常非常的。它不是一个完全个人英雄主义，每个人物都有他的宿命和他的立体度，觉得是值得一看的。